要不要连线？打完你等一下用那个产品。打完连线擦掉吧。不是，现在就可以擦掉，但是擦掉的话，你如果没有产品的话，这个间距会你。擦掉一半。我大概知道你的原理。啊，对，皮秒激光也。对对对。也是这样擦。也是这样，看你要不要擦。如果擦，现在就可以擦掉；不擦的话，就让它自己叠加。看你的，我等下拿产品过来，去前台帮我把产品拿过来。不是，要拿个棉签哦。去前台，前台。你拿产品，拿个棉签。棉签袋子里面有，对，这我们的紫色袋子里面有。他们那里也有。你前台，前台，公司前台。但是你现在可以现场把它擦掉，但是擦掉你一定要产品修复，不修复的话，它会就好像有一点红红的，会发炎一样。要产品，这个干的不行，这干的擦不了。那你先把它打完，然后拿过来。现在这个可以打吗？这一个。可以啊，不是不看他自己，这个要不要打掉？刺的那种，刺不要打吧，刺不要先不要点吧。痣也是可以搞打得掉的啊，也可以打得掉，斑都可以，都可以。斑，你先给他做这一块的痘印。哦，行，原理了。皮秒，激光皮秒，哦，激光。先带着呢。哪来这的？三 D 的。三 D 的。这样直接看眼睛又花，我眼睛还看不清楚。是，我也觉得你这眼睛有点不够清晰，是吧？对对对。有操作的话不够清晰，这个。对，不是，这个眼镜要买稍微好一点的，因为我这个是买的便宜的。哦，你这个是另外配的。这个是你自己要去买的，因为我们，因为我这样戴我自己也看不到。摸镜就可以了。不是，它这要防紫外线的。是啊。摸镜有吗？特别疼不？还是还可以忍受不？可以忍受，可以忍受，这个。疼。这里还有一个。你那个地方。所以说，我们觉得我们应该弄点抱枕。对，我也觉得。对，不是。给个抱枕让我捏一下。真的。完了，你们。你旁边，你给刘总。抓住刘总的大腿，一顿猛掐。这些要不要打？这些，这些可以点，那个地方可以点，不是痣就把它点掉。斑吗？是斑啊，斑，就是它有斑那边的。哦，我已经大了。这里怎么感觉比额头还要痛啊？这什么玩意儿？反正捏就是了。是真的，我觉得我们可以弄一些抱枕，做正品的豆浆，我们可以送那些。这种方法真的可以，蛮可爱一点的，我觉得。这其实这个也，这些都是这些。你看那些都帮他点亮，打掉。那里我拍了照了，就看他那个位置。你这都是点一次就可以了，还是说要点了几次？肯定跟情况来嘛。只是没注意看，一般的人脸上都能找到几十颗的，只是没有注意去看。一般的人脸上几十颗。它只有一个这样的模式，是点的，对，没有扫的模式。这个没有扫的模式。是，就对着打就行了。对对对，对着打就行了。不像那种花式。就是。它这个就是说，把那个黑色素把它击碎。啊，刚才没有那么亮嘛，现在没有那么明显嘛，现在一打的话。它就会，它里面已经泡破了，它就会，最近显得深一些。对对对，深一些，它会一慢慢一两天它就会掉了。刚才这个明显的深了嘛。一次就可以搞定吗？不严重的基本上一次，就是说怕那些很大的那个痣，那就打个比方说，像这种的估计得就要两次了。这种的也只要一次，但是你多打几下。这种也是一次，但是说。打完了它会结痂，你就尽量不要用手去抠它，一抠它的话就最好不要去抠它。像你这一个痣要不要把它打掉？这里有个痣，这个我手按的这个部位有个痣，你要不要把它打掉？看你自己的。给它点一下。痛。痛。眉毛上的痣不好。你肩膀那个痣都可以弄掉，多大压力？你看你。十年间，这个也可以了，已经黑了，黑了他就把他的黑色已经击碎了。啊，就是说一看到它的颜色比原来要深一些，是吧？可以，都可以。这块打掉。
哎，我是眼花还是正常？好像打个字的不是不是，有点发黄，一定是吧？一定要戴眼镜，因为这个紫外，这个要防紫外线的眼镜一定要戴。不是，是我眼花还是怎么样？我就说打完之后这边是有点发黄，是我眼睛的问题还是？不是，这些都是正常的。有没有黄了？到底？你把眼镜取掉看嘛。就是眼睛花。像这个黑色素呢，已经完全提起了黑色素。嗯。因为刚才我们没有仔细的去看一个啊，这一个也把它打掉。泥板是吧？对。那个睫毛上那个痣，你要不要打？看你自己的。他脸上有这边还有这边还有这痛到痛了不是、这个要不要打这个那、你现在打你要擦掉哪一个、但是你要拿一瓶给他回家擦晚上有没有那种要注意的比如说有的痣不能打哪一颗是刚打的这个都不是刚打的都打很久、有些位置的痣不能打或者是说有的痣是不能打的、这个我们一般没有那么讲究因为我之前只要他愿意他自己打的话因为痣好像也有好几种因为我之前做个皮秒也打完马上也打完一套要马上擦你现在过时间长了要不我们重新来打这一个打完立刻就把它擦掉重新打一个重新打这一个啊打完但是你要拿产品让他回家去弄现在可以擦得掉，你擦掉，可以擦掉，已经擦掉了吗？哇塞！但是不是？但是你一定要拿产品给他弄。哎，你今天千万不要去晒太阳，如果没擦是没事的。产品，快点，给他再弄一下。对。但是他擦好之后呢？你最好是弄一点冻干粉之类的。你用点冻干粉啊。弄点冻干粉，已经擦掉了嘛。但是哦，你一定还要回明天。明天还要修复，要不它会红红的，会一晒太阳哦，它就变黑了。有没有刺痛感？有没有刺痛感？你没感觉？没有刺痛感。那个已经没有了，绝对没有那一个已经。就是说刚才这个时间久了，你要马上擦掉，就现场就可以擦掉。马上就可以把它黑的对，当场就会擦掉。等于说是打脱落了都已经。对对对，把它那个黑的已经击碎了。那它这种的不算是严重的。他这个也不少，讲实话也不少。你看脸上，只是说你没仔细看。不是多少的，我是说他不够，不是很深。不是很深，但是说他脸上也不少。我就说一般的，能够你仔细去看，脸上都有四五十颗的，只是说你没有仔细去看，四五十颗的很正常的。其实这里还有这个要不要？那这些要不要再打一下？这个脸上啊，这些都有的。哪个位置都没问题是吧？对。在嘴巴边还有一颗，有的吃还有点少。这里有个什么？这。那反下眼啊。我们少，我们没有那么困难，我们很多修复。这个赶快把它擦掉这一个。零售价在200多。对对对，我们做这个仪器。有哪些公司有采购你这个玩意儿？目前一台都没有卖，刚刚研发出来的，一台都没有卖。目前，已经擦掉了那个。我们现在一台都没有卖，因为我应该是3年前认识刘总的，他有去过我们公司。